庆祝三节合一，慈济大同联络处举办朝山祭浴佛典礼。由建平法师带领众人礼敬佛陀，感念佛恩。看到佛，看到慈济的每一个东西，都会让我好感动。然后我就觉得我们好幸福，我们要多帮助人，我们要把自己有的力量都帮助世界上所有的人，不管是我们台湾人或是世界各国人，我们要知福惜福再造福。浴佛台前，志工引导民众礼佛足、接花香，放下烦恼，沉淀心灵。来礼佛足的有坐着轮椅的，有推着拐杖，有扶着这个老人家的，那可以看到这个人世间的一些生老病苦的这样子的一个众生哦，我觉得这个带给我们一个很大的震撼。那我觉得这些震撼应该转汇为教育的力量，来告诉我们的孩子学会感恩啊，学会惜福。浴佛的庄严氛围也出现在中山八德共修处，志工邀请社区民众虔诚礼佛，洗涤自心。我们结合社区的这种组织哈，我想这个应该是一个慈善机关哈，能够在普及哈，在我们的一个关怀的层面上啊，应该可以更深层、更深入。好，所以这一点我是真的是肯定的。浴佛结束，还有欢度母亲节的音乐会，慈济志工献唱自创曲，希望大家发挥爱心，将善的力量传递到非洲。因为有慈济人的大爱，才能够照亮全世界，才能够拥抱苍生。我觉得我蛮感动的。佛诞节发挥佛陀慈悲的精神，让爱串流普照众生。大爱新闻，这是美智工台北报道。